36岁退休，自学中医后，张宝群老师的方法，白天咳，晚上就能好，大人孩子都能好好睡个觉。第一个，黑芝麻炖梨，血梨不去皮，在1/5处切开，挖掉梨肉，放入几勺黑芝麻，放入去核红枣、陈皮、几颗黄冰糖，倒入小半碗清水，盖上锅蒸30分钟。喝汤吃肉，白天咳了1天，晚上吃了1次就好了。第二个，萝卜、雪梨水都是家里常备的食材，生姜3片，枸杞15克，红枣4个，不去皮的白萝卜和雪梨统一放到锅里煮开10到15分钟，润肺止咳，内热退了，喉咙不舒服的姐妹快来试试。第三个，橙子蒸蛋，橙子用盐洗净，切出来1个盖子，把果肉挖出来，把1个鸡蛋快速搅拌，加入糖、牛奶，继续搅拌，倒入橙子里，盖一层保鲜膜，拿牙签扎孔，盖上锅蒸15分钟。这是一种民间的土方，吃完感觉喉咙都打开了。